第66章对付巨型生物的技巧。充满海水又半融入灵界的遗迹内，着黑色全身盔甲的克莱恩立在中央大厅门边，里面是惨遭啃食的青蓝巨蛇和腹部高高鼓起的老祭司。皮肤灰黑，似乎被风干了许久的后者眼睛闪烁青蓝光芒，死死盯着头戴漆黑皇冠的莱克，仿佛在思考该从哪里下口。没有犹豫，没有迟疑，克莱恩右手探入体内，取出了一个棕色的半透明小瓶，接着他左掌前伸，快速拧开盖子，并随意一甩，将生物毒素瓶丢向了大厅角落。这里的环境半位于海底，除了焚烧死灵和邪恶的神圣之火，没有任何火焰能够存在，也就限制了克莱恩魔术师序列的2项重要能力，所以他只能一开始就将另外的优势发挥到极致。扔出生物毒素瓶的同时，克莱恩左掌手套飞快变得灿烂，似乎正在反射中午直照的阳光。他的身周晃荡的海水染上了金色，一层又一层往外扩散。这是蠕动的饥饿内光之祭司的能力，净化光环。生吃了海神卡维图瓦部分躯体的老祭司当然不会文明礼貌，极具骑士风度的看着克莱恩做战前准备，眼中的青蓝光芒豁然大盛，鼓胀的腹部又变高了不少。呜！一道空灵却凄厉的声音从他体内传出，瞬间就覆盖了整座遗迹。这声音如同一只夜莺的魂灵在歌唱，既美妙悦耳，婉转幽静，又阴冷刺骨，渗透心灵。克莱恩一下僵硬于原地，所有的想法就像遭遇极寒的波浪，于刹那间凝固在了脑海内。老祭司身体瞬间胀大，宛若复活的卡维图瓦，或是从神话传说里走出来的巨人。他撕裂的长袍底下则嗖嗖嗖钻出了一根根青蓝色的滑腻触手，它们缭绕着银白的闪电，飞快探出，舞动于半空，抽向了呆滞在那里的克莱恩。嘶！银白迸发，克莱恩倒飞出去，重重摔在了门口。体表的黑色全身盔甲一下暗淡，裂出不少缝隙。掌中的手杖则被他无意识扔到了远处。思维异常平静，近乎凝固的情况下，他根本没有使用纸人替身的想法，硬挨了对方一击。如果不是黑皇帝牌和阿兹克铜哨同时加过了他的灵体，以他序列6的本质，这一下必然会遭受重创，甚至被秒杀。那一根根触手又涌了过来，拍打向下。被电醒的克莱恩敏捷翻滚，勉强躲过。他瞄了眼对方的体型，当即掉头跑出了大门，跑得毫不犹豫，跑得坚定果敢。噔噔噔，克莱恩半飞半跑，一副亡命奔逃的样子。老祭司那一根根缠绕银白闪电的青蓝触手追逐于他的背后，想要将他拉回大厅，但总是被他灵巧的转向。敏捷的动作，及时的翻滚甩开。眼见难以如愿，老祭司腹部又一次胀大，清灵幽冷的声音再次响彻遗迹。但这一次，克莱恩有了预备，身体虽僵硬停滞，却被海水浸透，化成了一滩烂纸。老祭司终于动了，迈着沉重但快速的步伐，试图追赶敌人。体型巨大的他冲到了门口，体型巨大的他砰的一声撞到了垮下来的屋顶和墙壁上。这里的大门原本是可以让卡维图瓦这样的超巨型生物通过的，但之前遗迹的崩溃和这位海神临死前的疯狂，成功让这里坍塌了。大门被埋的只有2米高1米宽的样子，而精神状态明显不正常的老祭司就那样直接撞了上去，撞得近乎卡住。一直等待着这个机会的克莱恩当即停步，转过了身体。他半闭眼睛，挺直腰背，张开了双臂。一道缭绕着些许金色火焰的灿烂光柱从天而降，直直打在了老祭司身上。他挂在体表的长袍碎片直接燃烧了起来，灰黑的皮肤和血肉成块成块的掉落，并在纯净的光华里消融蒸发。直到这个时候，克莱恩才看清楚老祭司腹部有什么古怪，那里鼓胀得很厉害，其中几个区域尤为明显，形成了2只眼睛、1张嘴巴的整体轮廓。这就像是老祭司的肚子内藏着一个人，正将脸部贴在那里，试图钻出。砰！老祭司覆盖焦黑蛇皮的双腿用力，整个人直接从坍塌的门口撞了出来，撞得石块飞扬，海水激荡。他终于脱离了光柱，但身上多是血肉掉落造成的狰狞伤口，就连腹部的那张脸都满是融化的痕迹。噔噔噔，老祭司青蓝触手飞舞，带着银白的闪电从4面8方抽向克莱恩，他腹部那张脸则配合的时不时发出让灵体安静的声音。克莱恩或狂奔，或翻滚，或绕圈，沉着的与对方周旋，你左我右，
你前我后，就像在跳狂野的二人舞蹈。这个过程里，他依靠纸人替身，一次次承受住了那空灵却阴冷的嘶喊，时而也吼上一声，用怨魂的尖笑刺激老祭司，抢在他腹部之脸发出声音前，强行将他打断。时间一分一秒过去，疯狂的老祭司一直垂下不动的双手突然抬起，按在了自己腹部。他手臂一拉，硬生生将只是轮廓的嘴巴撕成了一道口子，里面喷薄出青蓝色的脓液，长出了细密而尖利的牙齿。又是一声吼叫发出，四周的海水倒灌向那张嘴巴，形成了卡维图瓦曾经制造过的恐怖漩涡。黑皇帝扮相的克莱恩被吸了过去，周围飞舞的闪电触手纷纷回收，要将他拥抱入怀。克莱恩没有惊慌，左掌的手套很快变得如同纯金打造。腾在半空的他眼睛盯住了老祭司腹部那张脸和下方的海水漩涡，瞳孔内获得亮起2道刺目的闪电。审讯者精神刺穿，老祭司突然僵住，腹部那张脸皱在了一起，散发恐怖犀利的漩涡瞬间崩溃。倒卷的波浪里，克莱恩伏低身体，由于般穿梭于力量的薄弱处，躲过了胡乱挥舞的根根青蓝触手。不断闪烁的银白电光中，他冲到了老祭司身旁，手套的颜色不知什么时候已变成染着些许阴绿的苍白。克莱恩背后肌肉一鼓，双拳疯狂打出，重重击在老祭司大腿近膝盖位置。砰砰砰，他拳头散发出寒气，打得老祭司血肉横飞，打得对方右腿覆盖上了一层薄薄的冰霜，周围的海水更是彻底冰封。这是活尸对冰性力量的掌控。老祭司的惨叫声里，那一根根触手鞭子般抽了回来，银白的光芒照亮了整片遗迹。这个时候，克莱恩却没有贪婪，及时停止，连续向后翻滚，躲过了将地面石板抽碎变焦的疯狂攻击。他站了起来，趁老祭司还僵硬在原地的机会，让左掌的手套再次绽放出阳光般的色彩。克莱恩挺直身体，摆出了赞美太阳的姿势。粗大明净的神圣光柱又一次降临，笼罩了巨大的老祭司。克莱恩看见敌人灰黑的血肉在快速崩解，看见他腹部的那张脸表皮融化，露出了里面的情况。老祭司的腹部内，心脏、胃袋、肠子等器官胡乱糅合在一起，拼成了一张海蛇的脸孔。卡维图瓦竟然还有点精神残留，半神的意志真是超乎我想象的强大。克莱恩又一个翻滚，躲过了长枪一样投来的青蓝触手。那一根根触手缠绕闪电，被神圣光柱熔断，插入了地面，抽搐着，扭曲着，蠕动着。明镜光柱很快消散，老祭司腹部那张邪异的蛇脸又顽强地张开了嘴巴。就在这个刹那，老祭司本人弯曲腰腹，发出了一串剧烈的咳嗽，蛇脸的努力戛然而止。生物毒素瓶终于发挥作用了。克莱恩没有放过这个机会，又一次站直，展开双臂，拥抱太阳。带着许多金色火焰的光柱照亮了这片区域，老祭司的身影先是佝偻，继而缩小，仿佛在蒸发。而他腹部的蛇脸在一声凄厉的惨叫后彻底消融不见。等到光芒散去，老祭司已恢复了原本大小，骨头近乎融化，挂着一块块灰黑的血肉，他的气息飞快暗淡，灵在高速崩解。克莱恩冲了过去，依仗本身的怨魂状态，直接做起了通灵。他要确认这位老祭司是否罪恶深重，他认为自己必须坚守这个底线，这既是本身的意愿，也是对堕落和疯狂的预防。瞬息之间，他看见了一幅幅画面，正是这老祭司主持活祭的场景。克莱恩不再犹豫，伸出左掌，让饥饿已久的手套品尝起美食。血肉、灵性和白骨飞快涌入了他掌中裂开的狰狞嘴巴内，点点青蓝光芒吸了出来，伴随些许黝黑。刚才的通灵里，克莱恩确认老祭司生前是一位安魂师，魔药配方及非凡材料全部来自于福萨克帝国的战神教会，而他成为海神守卫时已是失去理智，只懂得听从命令。在卡维图瓦身亡后，依循本能的欲望，啃吃了自己信仰的这位神灵的血肉，最终特性冲突，扭曲成了怪物。就在蠕动的饥饿饱食时，地上的所有非凡特性突然涌动，化成飓风，卷向大厅之内，投入了那颗不再弯曲的白色尖牙。克莱恩眺望而去，只见卡维图瓦的残躯已完全崩溃，形如烂泥，而那颗吸收了这里所有非凡特性的蛇牙变成了短杖，静静插在半岛的支柱上。那白色权杖的顶端
镶嵌着一颗颗细小的青蓝宝石，其中有部分染着黝黑，染着晨曦。克莱恩见蠕动的饥饿已满足了胃口，忙奔入大厅，小心翼翼地靠近那根权杖。他还未真正接触，耳畔就响起了层叠虚幻的祈求声，眼前则出现幻觉，看见了一个个腐败祈祷的信徒，看见了正为神像自行破碎痛哭不止的反抗军。第67章上位精灵。层层叠叠的虚幻祈求声入耳，克莱恩就仿佛现在有了肉体，脑袋深处一阵阵抽痛，恨不得剧烈撞墙，以痛止痛。那一幅幅来自不同之人的祈求画面，则让他出现难以遏制的异常恐怖的眩晕，似乎正行走于深渊边缘，随时会坠落下去。也就是他有黑皇帝牌和阿兹克铜哨加固灵体，且平时习惯了被人祈祷的感觉。换做别的非半神序列者，现在已是直接失控，痛苦倒下，蜕变成怪物或崩溃为血肉。这里所有的非凡特性借助那根蛇牙糅合成了封印物，而且危险程度和负面效果都远远超过了2级。克莱恩没有盲目上前，反倒退后几步，离开了祈求声集中的区域，缓解能让灵体崩解的疼痛和眩晕。他站在卡维图瓦一滩烂泥般的身躯旁，凝视起那根插在半岛支柱上的白色权杖，思考着该怎么带走。与此同时，他已经自然而然的在心里为那件封印物取了个名字：海神权杖。从刚才的感受和反应看，我勉强能够靠近它，将它拔下，但只能支撑几秒，没法携带和使用。不过没关系，一拿到它，我就结束召唤，返回灰雾之上，那里可以有效屏蔽这成千上万的祈祷和我暂时未知的负面作用，让我可以放心的进行研究。克莱恩很快有了主意，无需再抛硬币，怨魂状态的他本能就可以沟通灵界，得到启示。他的灵性直觉告诉他，这样危险不大。有了决定，克莱恩开始收拾残局，顺便看看古精灵遗迹里能发现什么。他先是走到角落里，捡起了半透明的生物毒素瓶，拧上盖子，塞入体内，然后于回头时发现，卡维图瓦烂泥般的残躯下有一个铁质卷烟盒半隐半露。我还以为他被卡维图瓦吞进肚子里，已经腐蚀成残渣了。克莱恩啧啧称奇，快步走了过去。因为之前被海水里散逸的电流击打得有些麻木，他右手虚提，让那铁质卷烟盒自己慢悠悠浮了起来，落入他的掌心。目光一扫，克莱恩看到这铁质卷烟盒表面布满了被腐蚀的痕迹，但还勉强能用。至于当时被海水漩涡吸走的其他物品，则没有丝毫残留。是灰雾的气息让卡维图瓦不舒服，当场吐了出来，还是这铁质卷烟盒有了一定的异变，被腐蚀的不那么快，撑到了卡维图瓦死亡？克莱恩疑惑的同时，已随手将卷烟盒放入体内，准备离开后再做研究。这样的场景下必须争分夺秒，不能有丝毫耽搁，因为克莱恩不知道风暴教会和王国军方的人什么时候会找到这里。他从远处绕过那根半岛支柱，进入了几乎全部坍塌的大厅后方。这里原本应该有不少壁画，但随着墙体的毁灭，已破碎消失。克莱恩一路飞到尽头，才看见一张精致华丽的宝座被石块和支柱掩埋，仅露出差不多1/3。宝座左侧有残余半幅壁画，内容是2道身影的对峙。居高临下俯视敌人的是一个踩着海浪、顶着乌云、披着暴风的男子，他有较为柔和的偏克莱恩上辈子东方风韵的轮廓线条，手里提着根纯粹由电光组成的长矛。背景是淹没一切的大洋，这男子的下方是个套着简单白袍的人，他面目模糊，难以分辨年龄，只能勉强看出是位男性。白袍极具古典气息的人脑后有一轮光晕，静静散发出辉芒，如同一轮太阳。他的脚下有一个分成12格的虚幻圆形，每一格内都有象征不同时间的符号。他的背后藏着一片仿佛帷幕的阴影，阴影内似乎有一只眼睛正在无声窥视着外面。克莱恩凭借扎实的神秘学功底和来源于各方的丰富见识，快速做了个解读。海浪、暴风、乌云、闪电，这应该就是古神精灵王苏尼亚索列姆。果然，和传说一样，精灵五官线条相当柔和。这位远古风暴之主没有暴躁的感觉，长相意外的不错，呵呵，这是精灵遗迹内的壁画，美化自家神灵很正常。太阳般的光晕，象征时间的12个圆形，这不就是阿蒙和亚当的父亲？在外界被传为远古太阳神，
在白银城被尊称为全知全能之神的造物主吗？他背后有一片阴影帷幕，帷幕后还藏着一只眼睛。对了，真实造物主有个形象就是阴影帷幕后的眼睛。注意，果然，这就是收回古神权柄，有8个天使之王追随的那位造物主吗？这幅壁画描述的正是精灵王苏尼亚索列姆对抗造物主的事情。克莱恩收回视线，寻找起别的有价值的事物。依循灵性直觉，他来到那张宝座旁边，将手伸入垮塌石块和支柱的底部，掏出了一件物品。这是个被压扁的黄金酒杯，它表面铭刻着繁复而精致的花纹，高脚已然弯折，底部有一行精灵纹。天灾，高希纳姆这座遗迹的原主人是一位叫做高希纳姆的上位精灵。他，或者说他，称号是天灾。和拉蒂西亚他们发现的天灾之书吻合，两处遗迹应该都属于高希纳姆这上位精灵，彼此间有相当奇妙的联系。可惜，这黄金酒杯只是单纯的酒杯，仅仅因为铭刻着上位精灵的真名，带有些许灵性。如果高希纳姆还未陨落，哪怕只是一个真名，也能让酒杯具备不同寻常的能力。可惜，克莱恩初步判断高希纳姆已经死透，因为海神卡维图瓦就是他的继承者。不过，克莱恩对此无法肯定，因为时隔几百几千年后，那本天灾之书依旧有让拉蒂西亚这序列不低的非凡者发疯失控的特质，而且这不像是海神卡维图瓦能够办到的事情。难道上位精灵高希纳姆有分割自身非凡特性的秘术？卡维图瓦继承的只是其中一部分，另外大部分是天灾之书特质的源泉。高希纳姆死而未僵。当然，吞服高希纳姆非凡特性时的卡维图瓦只是个没什么智商的野兽。谁也不知道当时发生了什么事情，或许有部分特性流失，凝成了封印物，在卡维图瓦战败后落入了风暴教会手中。下周的塔罗会通过世界问一问小太阳，他应该知道高希纳姆究竟是谁。其实也不用问，他今天又奉献了2页古代神话，下次也许就有上位精灵们的详细描述了。克莱恩念头一转，将那酒杯也塞入了体内，毕竟这是黄金打造的，而且就算上位精灵高希纳姆未死，与酒杯存在一定的联系，也有灰雾可以屏蔽和隔绝。检视了一遍，见在没有别的收获，克莱恩快速飞回外面，将黑色硬木手杖拾起，稍微处理了之前战斗留下的痕迹。然后他抽出一张纸人，随手一抖，甩了出去，让它在海水里飞快湿烂，化成粉末。前面的部分能干扰，接下来我就没时间没机会影响了。还好，我现在是黑皇帝半响，卡维图瓦的残骸，血肉已没有价值，骨头又太重，也许会影响我拿海神权杖。克莱恩借助冥想，稳定住状态，快速飞向了插在半岛支柱上的白骨短杖。虚幻层叠的祈求声又一次钻入了他的耳朵，或虔诚，或哭泣，或狂热，或麻木的祈祷者们模糊占据满了他的世界，抽痛和眩晕两种感受越来越剧烈。克莱恩靠着丰富的经验和黑皇帝牌、阿兹克铜哨的加固，勉强支撑，终于来到了海神权杖的旁边。他伸出右手，握向了白骨权杖的中段，两者刚有接触，克莱恩眼前的画面就一下清晰，耳畔嗡嗡隆隆的虚幻声音瞬间真实。他看见那个坐轮椅的光头反抗军卡拉特跌倒在地，艰难地爬向自行碎裂的卡维图瓦神像，口中反复诵念着尊名，眼里尽是绝望。他看见那个有青蓝海蛇纹身的埃德蒙顿腐败在诡异流血的另一尊卡维图瓦神像前，不断用头碰撞地面，撞得血肉模糊。他看见贫民窟里一位位信徒躲在家里，流着眼泪，麻木地做着祈祷。克莱恩体表的黑色全身盔甲再也无法支撑，飞快崩溃。与此同时，他凝实的肌肉一鼓，手上用力，在层叠回荡的祈祷声和清晰繁多的画面里，猛地拔起了那根象征海神权柄的白骨短杖。哗啦！整片遗迹的海水激烈涌动，或晃荡不止，或坍缩成了漩涡。戴着漆黑皇冠的克莱恩平静握着那根海神权杖，身影一下消失，直接返回了灰雾之上。当熟悉的巍峨宫殿映入眼帘时，他耳畔的祈祷声和眼前幻觉般的场景已然消失不见。克莱恩坐在属于愚者的那张高背椅上，抬动右掌，审视起镶嵌着颗颗青蓝宝石，并染着些许黝黑和晨曦的海神权杖。这封印物周围数不清的光点漂浮，每一点都似乎对应着一个祈祷的信徒，这让权杖乳白的身体灰芒流转，既迷幻又神圣。
这一刻，克莱恩感觉这权杖就是海神本尊。注一，见第一部93章、第68章封印物的负面效果。经过一阵折腾，克莱恩初步弄清楚了海神权杖的能力。它能制造海啸，能刮起飓风，能产生暴雨，能带来雷击，能让人飞行于天空，漫步于海底，几乎不受任何限制。它近乎无法损坏，可以直接砸烂敌人的脑袋。它能让持有者在无其他强力因素叠加的情况下永不迷路。它能提供超乎想象的平衡能力，驱使诸多海底生物回应信徒的祈祷，并使人获得海怪一样的力量，等于一片海域的主宰。这对克莱恩来说真的已经属于神灵级，哪怕在地球上也可以对抗航母编队。别看他现在是序列6，有不少实用的非凡能力，与普通人眼中算得上货真价实的强者，属于传说里才有的人物，但本质上依然脆弱，依然更接近于人。真要情况合适，一把左轮手枪就能解决他。当然，死后复生，接官而起，又是另外一回事情了。而海神权杖拥有的那些，却全部超越了人这个层次，是民俗故事里，是民众心目中确凿无疑的神灵或恶魔之力。难怪从序列4开始就被称为半神半人，这真的是更像神而非人。克莱恩无声感慨了一句，然后自嘲笑道：如果我能正常使用海神权杖，已经可以担任职业者的高级执事，成为教会最有权力的20几个人之一。因斯赞格，威尔要是没有0到8分又身处海上，我都能立刻想，他复仇甚至有不小的成功希望。但我能正常使用海神权杖吗？不能。克莱恩刚才已经发现，海神权杖的负面效果大得惊人，在黑夜教会内部，绝对能轻松获得1级封印物的评价，并且不知要死多少研究人员，才能弄清楚最佳的封印和使用方式。海神权杖的负面效果一共有3个，一是让持有者变得暴躁，很容易就愤怒，很容易就头脑过热；二是周期性让一定范围内的全部生物思维凝固，并抽干他们的血液，包括持有者。至于范围有多大，周期的具体数值是多少，并非专业研究人员的克莱恩难以给出精确的描述，只能做粗略的估算，认为范围是600米到1000米，周期是20分钟到35分钟。3是汇聚并呈现信徒的祈祷，声音与画面皆备，这很容易就让灵不够强大的非半神级持有者直接崩溃失控。第一个还好，如果只在短时间内使用，愤怒和暴躁都是可以接受的。简单来说就是拿着这么强的封印物，莽就完事。第三个其实有办法规避，海神对信仰的回应是有距离限制的，也就是说，只要离开罗斯德群岛和附近海域，根本接收不到信号，也就不会被影响。如果一直放在灰雾之上，似乎能打破距离的限制，只是祈祷的声音或画面会被屏蔽还原成光点，不对我产生丝毫影响，让我可以自由的选择回不回应，回应谁，怎么回应。而我回应的时候是能使用海神权杖力量的。最大的问题是第二个，我自己还好，化身成黑皇帝时属于怨魂，无血液，不怕被抽干，但周围的那些生物就惨了，这个完全不分敌我的，而且周期也不好把握，总不能遇到危险情况先和敌人商量一下，我们改个时间改个地点再约。克莱恩仔细思绪，构想了几个使用海神权杖的场景，但这都依赖于环境，依赖于事前准确的判断，几乎不具备太大的可行性。难道他的命运就是待在灰雾之上，在类似阿蒙的人试图摸上来时，给他们一梭子，不，一闪电。对了，还有另外一个用途，当正义小姐、倒吊人先生他们祈求帮助时，我不再只有指天使这个选项，还可以提供雨水，刮一下风。当然，这都可以像太阳胸针的进化能力一样，以指天使为载体。认真想一想，有了海神权杖，我在灰雾之上可以表现得像个真正的半神了。克莱恩的心情逐渐舒畅，因为他发现海神权杖在当前并不是完全无法利用，这能让他的骚操作多不少。他收回注意力，重新将视线投向顶端镶嵌着颗颗青蓝宝石的白骨短杖，思考起另外一个问题，那就是要不要回应海神信徒的祈祷。卡维图瓦已经死了，没必要再给那些人提供一个信仰的对象。可是就算还活着的祭司和反抗军高层注意到异常，不再收获回应，很长一段时间内，他们也不会真正接受最坏的结果。人总是会抱着侥幸心理的，习惯去自我安慰。
自我催眠，尤其身处看不到曙光的险恶环境时，更是如此。就像白银城，2000多年过去，还在祭祀那位造物主，相信自己等人只是被厌恶遗弃，总有一天能再次得到回应。也就是说，海神狂热的信徒在得不到回应后，不仅不会相信卡维图瓦已经陨落，从而停止活祭，还将加大力度，希望再次获得神灵的眷顾。没有几年，10几年的宣传和打击，很难让他们清醒。当反抗军没有了卡维图瓦这土著神灵的支持，恐怕只能全面倒向福萨克或因蒂斯。那个时候，带着偏激信仰的他们很可能被驱使着做不人道的事情，比如袭击平民聚集的场所，比如让那些眼神还残留着天真的孩子挡在前面。需要给他们些引导，需要告诉他们什么叫正确的信仰方式，但不能给我自己造成负担，在力所能及的范围内给点帮助就行了。我不负责拯救他们的命运。克莱恩手指轻敲斑驳长桌边缘，忽然低笑了一声。不是要做真实扮演吗？海神卡维图瓦就是一个不错的对象，就是不知道这算不算经历了灰雾的隔断，无法收获反馈。呵呵，总要试一试，才能弄清楚。克莱恩很快做出了决定，莫名觉得神清气爽。他斟酌了下，先是具现出需要的场景，继而握住海神权杖，蔓延出灵性，接触其中一个光点。蓝山岛的丛林内，一个隐蔽的山洞里，光头反抗军卡拉特从自己的轮椅上摔了下来，眼神又绝望又迷茫地爬向前方自行破碎的卡维图瓦神像。他隐约察觉到了什么，但又不愿意相信，因为这意味着所有的坚持，所有的牺牲，所有的痛苦都将毫无意义。不，他无声嘶喊，不断低念着海神卡维图瓦的尊名，试图得到神灵的回应。他双肘撑地，手指抓入了泥地，一寸一寸挪到了那尊碎裂的神像前方，捧起了石头雕刻成的海蛇脑袋，发现眼睛位置诡异的凹陷成了黑洞，牙齿一颗颗掉落。卡拉特近乎凝固，眼前似乎失去了光明。就在这个时候，他突然看见了一道模糊的人影，看见对方背后是涌入天空般的深蓝海啸和树枝般分叉的一道道银白闪电。惊愕之中，卡拉特本能低下了脑袋，心里豁然涌现出不敢相信的喜悦。他看见那人影的脚底是簇拥着的海浪，周围是盘绕着的飓风，整体威严神圣，高远博大。然后他听见了一道淡漠宏大的声音，我已归来，声音回荡间，卡拉特莫名流下了眼泪。与灵界半交融的海底遗迹内，克莱恩离去10来分钟后，冲塞着这里的海水突然哗啦作响，倒灌了出去。只是20-30秒的功夫，精灵遗迹内就干燥的仿佛处在陆地之上。新鲜的飓风刮了进来，带入了可以呼吸的气体。一道道人影在飓风里落下，为首者是位高大魁梧的中年男子，外表年龄也就刚40的样子，脸庞线条坚硬深刻深，体肌肉块垒分明，撑起了宽松的风暴教士袍。这正是风暴教会枢机主教罗斯德，海域大主教代法者，高级执事海王亚恩考特曼。他有双深蓝色的眼睛，同色的头发比正常人粗1倍，就像是一条条小虫，一根根触手。亚恩考特曼身后跟着不少代法者和军方成员，他们正又期待又慎重地审视周围环境，不因前方有半神保护就放松要求。就在这时，他们听见了一道哼声，旋即被飓风卷起，一口气来到了遗迹大厅门口。他们看到里面躺着条血肉成泥、露出白骨的巨大海蛇，除此之外再没有任何事物。是谁？亚恩考特曼压抑着怒火，低吼了一声。随着他喊出这句话语，上方哗啦落下了一道海浪，海浪回荡于半坍塌的大厅内，迅速平静成无风的湖面。湖面倒映出了之前的场景，一个无法看清楚的人影拔起了镶嵌青蓝宝石的白色短杖，引来了海水的激荡和遗迹的动摇。亚恩考特曼吸了口气，背对众人道：找出他。这个时候，克莱恩已挑选出相对重要的10来位信徒，一一做了回应，主要是给出新的圣约：我已归来当，赦免过去就属你们。第1诫，不可活祭，不可以人为祭品。第69章10诫。第2诫，不可妄称我的名。第3诫，不可有别的神。第4诫，爱你父母、丈夫、妻子、儿女，如同爱我。第5诫，不可奸淫他人。第6诫，不可杀害无辜者。第7诫，不可作假，不可诬陷，不可毁约。第8诫，以心事我，而非祭品。第9诫，做小恶者，必先赎罪，后得宽恕。第10诫，
帮助同胞同伴，就是称颂我的名。一条条圣约在光头反抗军卡拉特的耳畔回响，让他完全匍匐了下来，将头埋在地面，控制不住的轻微颤抖，又惊又畏又激动。作为一名中序列的非凡者，一名曾经到福萨克帝国接受教育的反抗军，他拥有足够的见识，明白对海神的崇拜更多基于恐惧，对强大力量的恐惧，对人类不可抗拒的自然风险的恐惧。许多仪式还保留着原始的血腥，属于不人道不文明的落后信仰，迟早会被淘汰。但从小养成的信仰让他不敢违背神谕，只能将改造仪式流程的想法深埋在心底，并尽可能的避开与自身想法冲突的环节。现在海神突然的改变让他异常欣喜，似乎看见了一个外来者口中的原始图腾正向着正神进化。我们有福了，反抗军有福了，真正的信徒们有福了。卡拉特视线模糊的略抬脑袋，诚恳地摊开双手，贴于嘴边，必遵循您的道，如同赞美您的名。他眼前的模糊身影消失，耳畔的宏大声音消失，山洞内的景象又恢复了原本的样子。但卡拉特知道，所有的一切都不再与过去相同。他双肘连动，飞快爬回了轮椅旁，重新坐了上去，转到山洞另外一侧。卡拉特很快就遇上了埃德蒙顿，这有青蓝海蛇纹身的反抗军立于诡异流血的神像前，额头赤红与乌黑交杂，又肮脏又狰狞。不过埃德蒙顿的表情却是喜悦的、振奋的、满足的。他望向卡拉特，脱口问道：你获得神谕了吗？是神的气息，和以前一样。卡拉特激动点头，神不仅已重现大地，而且重铸了他的圣约。埃德蒙顿舒了口气道：我刚才怀疑自己产生了幻觉，看来只需要外来者触碰圣剑，神就能重现大地，不用完全举起。卡拉特附和道：确实是这样，现在的神像破碎和流血，是因为神已改变了形象，我们必须建造新的。就按照刚才看见的画面，神还展示了他的圣徽，海浪符号之上插着形如闪电的权杖，四周缭绕狂风。埃德蒙顿边回忆边说道。卡拉特当即拍了下轮椅的扶手，我们现在就去找大祭司，他应该也获得了神谕，我们将迎来新的世界。灰雾之上，克莱恩放下海神权杖，疲倦的揉了揉额角。他刚才有注意到一个问题，海神权杖可以响应仪式魔法，也就是提供一定的力量，帮助祈祷者完成仪式，达到目的，但这只能集中在本身领域，且不能超过上限，能做到的事情相当有限。举个例子，就是黑夜女神可以通过影响命运的方式，让信徒自然而然的获得所需金钱，偿还账单，而海神权杖顶多就是将祭坛上的白纸伪造成现金，并且过不了多久就会失效，还原成真正的样子。这就是伪神和真神的区别啊！而且在灰雾之外，只要符合流程和寄语，海神权杖是能自行响应仪式魔法的，除非必须一次性调动超过一半的力量。这也许就是仪式魔法的步骤非常重要的原因。在灰雾之上，祈祷被屏蔽还原成了光点，海神权杖无法再自主响应，必须我手动处理，这就相当麻烦了。我不可能一直待在这里。当然这也有好处，那就是只要祈祷词没错，准确指向了海神权杖，不管仪式步骤有多么敷衍，都可能获得回应。前提条件只有一个，我心情好。等有空得想想办法，让海神权杖即使在灰雾之上也能成为自动应答机。捏个纸天使没用啊，没有注入灵魂。做一个呆板机械的傀儡，处理重复繁琐的仪式魔法响应问题。不知道密偶大师有没有这方面的能力，至少罗萨哥只表现出来将人如木偶一样操纵的特性。克莱恩思绪渐渐沉淀，目光移到了那个铁质卷烟盒上。经过研究，他发现这外表腐蚀严重的卷烟盒真的产生了一定异变，更结实、更坚固、更耐腐蚀了一点，但还在正常人类可以理解和接受的范围内，不具备特异的性质。但如果将它放在这里几年、几十年，或者长期装着非凡特性、神奇物品，也许有一天它真能进化成效果会逐渐流失的封印盒。克莱恩嘴角微动，侧头望向了堆在角落里的杂物们，它们被灰雾覆盖，近乎与四周融为一体。呵呵，克莱恩干笑两声，收回了视线。他又把玩了下那个被压瘪的黄金酒杯，确认不存在什么问题。做完这一切，他进入现实世界，再次召唤自己，将太阳胸针等物品带回了旅馆房间内。此时此刻，高空云霄月霁，
绯红安宁挥洒，整个慷慨之城拜亚姆依旧沉睡于梦中。上午9点，海浪教堂，阿尔杰受召唤过来，又一次借告解的名义见到了教区主教乔戈里。寻找这个人，乔戈里将手中的肖像画递了过去。又有任务，最近这是怎么了？阿尔杰在心里嘀咕了2句，随手展开了纸张。当他看清楚画像的内容时，差点控制不住嘴巴，笑出声音。这画的简直看不出是男是女，长什么样子，怎么找？刹那之间，他念头一转，没去掩盖情绪的变化，故意脱口而出道：“这是谁？”画像上是个异常模糊的神秘人，不具备任何可以帮助寻找的特征。昨天还没有这个任务，今天上午就突然要求追捕。昨晚发生了什么？卡维图瓦彻底陨落。这样一来，教会和军方必然会去寻找他的遗留。西米姆岛就是线索。这个人抢在他们之前，拿走了最重要的物品。这个人是谁？阿尔杰的心灵一下震动，险些不敢与乔戈里对视。乔戈里点了点头，一个肮脏的、卑劣的小偷。他可能是因蒂斯或福萨克的人，可能属于太阳教会或者战神教会。因蒂斯或福萨克的人，太阳教会或战神教会的人。为什么会有这样的猜测和判断？亚恩考特曼阁下在现场只能获得很少的信息，无法明确目标。这种情况下，确实可以初步判断这个人来自因蒂斯或福萨克，因为支持反抗军、支持卡维图瓦的主要就是这2个国家。呵呵，有理由相信，他们也许早就掌握了卡维图瓦的藏身处，和我刚才的猜测吻合。当然，也可能是别的事情。阿尔杰收敛住情绪，开口问道：“他做了什么？”你不需要知道，留意拜亚姆的因蒂斯或福萨克人有什么异常就行了。包含已经成为非凡者的本地人。另外，找一下之前将布告贴到教堂正门的人，他们也许知道点什么，这很快会有进一步的信息给你。乔戈里沉声吩咐道。这确实是个方向，这不就等于告诉我，这个人和布告和卡维图瓦陨落之事有关？不知道卡维图瓦遗留的非凡特性落到了谁手里？谁？对了，世界在拜亚姆，他刚来这里没多久，卡维图瓦就出了事情。难道这就是愚者先生的目的？这有助于他更多的揭开封印，恢复力量。阿尔杰的瞳孔陡然一缩，想起了前段时间的猜测。一觉醒来，昨晚收获颇丰的克莱恩精力充沛，心情相当不错。他决定今天好好犒劳自己，早午晚餐都务必丰盛而美味。推门进入客厅，他看见达尼兹已经起床，正在拆手臂的绑带和夹板。好的这么快？克莱恩略微愣了一下。见格尔曼斯帕罗望来，达尼兹呵呵笑道：“我的恢复能力还是不错的，我的序列9叫做猎人，身体各方面的素质都有得到明显增强，超过了正常人类，与格斗有关的部分提高的更多。而我现在已经序列7、序列9猎人，我杀过一个，而且我还知道对应的序列6叫阴谋家。”克莱恩一下回想起了出至贝克兰德时遭遇的第一个敌人，那让他陷入一个极大的漩涡，险些难以自拔。序列8，挑衅者，克莱恩随口问道。他很早就从达尼兹擅长用火这点猜到了对方的非凡途径，那是被罗塞尔称为铁血真汉子道路的红祭司途径。序列7叫做纵火家，古称火法师。达尼兹怔了一秒，以为格尔曼斯帕罗在怀疑自己，不自觉拔高了音量。难道你认为我不擅长挑衅？不，我是这方面的专家。第70张大手笔。达尼兹边将拆掉的夹板和绑带丢入垃圾桶内，边活动了下左臂道：“一般海盗的挑衅就是辱骂，而我不同，是有针对性的辱骂。这必须掌握大量的情报和流言，对你想挑衅的对象有足够的了解。只有这样，才能仅用一句话、一个动作，让他失去理智，被愤怒烧掉脑子。”他顿了一秒道：“就像钢铁，你骂他是狗屎，骂他的父亲、母亲或者船长，都不会有一点用处。但是你只要做出这么一个动作，并赠送一个单词，他肯定会变身成眼睛发红的公牛。”说完，达尼兹双手按腰，做了个顶胯的动作，极其蔑视的低喊道：“婊子！好想打他，不愧是挑衅者。”果然，钢铁麦维提有那方面的倾向和嗜好。克莱恩松了松下一时捏紧的拳头，这才叫专业的挑衅。达尼兹摊手总结道：“如果遇上野兽、怪物或者失控至无法沟通的家伙，
我能主动散发出让他们憎恶的感觉，这属于非凡能力。拥有这种非凡能力的人，不是特别能挨揍，就是特别能逃跑和躲闪。很显然，你属于后者。克莱恩在心里吐槽了一句。达尼兹终于不用顾忌左臂的伤势，心情颇为愉快，自顾自又说道：其实我设置陷阱也很厉害，可惜你不同意我狩猎钢铁麦维提的方案。克莱恩控制住想抽动的嘴角，平静回应道：你还有机会。什么机会？达尼兹好奇问道。为类似钢铁的非凡者设置陷阱的机会，1对1，我帮你介绍。克莱恩露出了笑容。达尼兹一下说不出话来，他很清楚，对一个不怕枪击、不怕箭射、不怕火烧、不怕水淹的家伙来说，陷阱往往是无效的。达尼兹干笑了2声，扭头望向窗外道：天气放晴了，这是不是意味着卡维图瓦那条蛇彻底死了？克莱恩嗯了一声，未做隐瞒。达尼兹吐了口气，犹豫了下道：不管怎么样，经过这次的全城大搜捕，很长一段时间内应该都没几个海盗敢来拜亚姆了，这里面肯定就包括血之上将。你和船长狩猎他的计划可能不得不因此中断。苏尼亚海那么大，很难找到一支刻意隐藏了行踪的船队，而且他们还能去迷雾海、狂暴海、北海、极地海。如果那么容易就能在大洋上干掉一位海盗将军，教会和军方肯定早就完成了。还是尽快让我回黄金梦想号吧。达尼兹腹诽了2句。放心，我有办法，而这将是你的工作。克莱恩不动声色地问道。你船长的意见是什么？他已经花费12磅从福尔斯那里拿到了无线电收报机，只是因为之前忙碌于海神的事情，无暇顾及这边，尚未将他从灰雾之上的杂物堆里转移至现实世界。与此同时，正义小姐和倒吊人先生的款项全部到账。克莱恩的身家一下膨胀至7085磅加5金币，这样的财富足以在任何地方买下一个偏大型的、产出丰富的庄园。如果不是要复仇，要找到返回地球的办法，我已经可以退休。克莱恩略感满足的想着。船长的意见，达尼兹挤出笑容道：虽然从理论上来说，船长他们应该已经进入500海里范围，可以尝试降临一试了，但你知道的，航道并不绝对安全。海盗们更是必须足够的小心，得时刻注意不被军方和教会的船只给逮住，为此经常需要绕圈。我认为再等1天使用降临仪式更好，免得浪费精力和材料。克莱恩没说行还是不行，转身走向了盥洗室。他决定今天再次出门，寻找另外的真实扮演的机会。看着格尔曼斯帕罗的背影，达尼兹无声吐了口气。我肯定得先私下和船长联系上，说服他让我回黄金梦想号，才能当着你的面使用降临仪式。格尔曼斯帕罗是个喜欢外出的人，我有足够的机会和空间。呵呵，他不会是喜欢逛街吧？达尼兹撇嘴想到。离开海浪教堂后，阿尔杰威尔逊若有所思地直奔雷尔夫贸易商行，找到了正在看报纸的老板。他很清楚眼前着正装、打领结、戴眼镜、很有风度的中年男士是一个资深海盗，暗中支持着反抗军，虔诚地信仰着海神卡维图瓦。有什么事情？我们的幽灵船船长。雷尔夫放下报纸，右脚敲至左腿上，悠闲笑道。他是个私生子，父亲是拥有鲁温和福萨克2国血统的冒险家，母亲则是本地土著。他靠着做海盗起家，之后转为黑白通吃的贸易商人，建立起了庞大的人脉关系网，在总督府、在市议会、在警察局都能获得稳定的帮助。听到雷尔夫的问话，阿尔杰险些皱起眉头，因为对方的态度和语气都相当不正常。这个不正常是指不符合阿尔杰预想的状态。在他看来，海神卡维图瓦彻底陨落后，罗斯德群岛各地必然会出现对应的不好征兆，虔诚信徒们肯定能察觉到不对，或充满忧虑，或沉重悲观，怎么可能依旧轻松自然？阿尔杰没直接提卡维图瓦的事情，呵呵笑道：你知道科瓦罗最近在哪里吗？科瓦罗就是拥有血族男爵遗留特性的那个海盗船长，据说曾经在黑皇帝号上做过水手，是五海之王纳斯特的外围势力。谁知道呢？但肯定不在拜亚姆，否则他已经在前2天的大排查里被抓住了。雷尔夫耸了下肩膀。我听说他的船只往南边去了。阿尔杰其实霍科瓦罗有约定过见面的事情，刚才只是故意以此开启话题。当然，他很清楚，为了躲避罗斯德群岛海域的海啸危机，科瓦罗肯定已远离这里，得等一段时间才会重返拜亚姆。不过阿尔杰也不是太着急，
因为他已经知道月亮先生获得的是银行承兑汇票，如果在期限前取出，将有贴现，损失一大笔利息。他刻意点头道：我明白了，谢谢你的转告。说到这里，阿尔杰假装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的问道：听说很多地方的海神雕像自己破碎了，他没有亲眼目睹类似的事情，但可以根据教会的文献卷宗做一定的合理推断。在不少殖民岛屿，在南大陆诸国，类似卡维图瓦的伪神被7大教会干掉了，何止1个2个，他们死亡后会出现什么情况，早有相应的记载。雷尔夫坦然点头，是的，有这样的事情，但这并不是坏消息。他的表情一下变得狂热，因为神已重现于大地，有了新的形象。神已重现于大地，有了新的形象。阿尔杰目光一直，只觉这既在情理之中，又出乎了他的意料。从风暴教会的反应，他可以肯定卡维图瓦已经死了。那现在回应信徒的又是哪个海神？联系之前的判断，他迅速有了个大胆的想法。这是愚者先生的化身。他借助海神卡维图瓦的陨落，有了一个新的身份，可以将力量透出封印，直接影响现实世界的身份。这才是世界来到拜亚姆的真正目的。愚者先生真是大手笔啊！阿尔杰隐蔽地吞了口唾液，按捺住了内心的激动。蔚蓝之风旅馆内，还未出门的克莱恩看见对面的爱尔兰船长递过来一叠现金。这是你们的报酬，总计100磅。他没提格尔曼斯帕罗得多少，烈焰达尼兹拿多少，只说了总额，具体怎么分配是对方内部的事情。军方还是很慷慨嘛。克莱恩暗道一声，接过那叠厚厚的现金，本能就要抽出2张5磅的钞票丢给达尼兹。他腕部沉了一下，最终没有表情的多抽了2张10磅的钞票。格尔曼斯帕罗还是很公正嘛，比公正的爱尔兰更加公正。达尼兹惊喜的收下报酬，只觉这段时间干瘪下去的钱家又得到了填补。望了眼穿着崭新衣物的格尔曼斯帕罗，手拿船形帽的爱尔兰斟酌着问道：风暴教会那边传出消息，称半夜在教堂门口贴布告揭露拉蒂西亚和海神卡维图瓦问题的人是烈焰达尼兹，你认为呢？他盯着达尼兹的眼睛，等待答案。哈哈，达尼兹干笑了2声，我不认识他。克莱恩沉默了2秒道：我替一位死去的冒险家到西米姆完成心愿，在旅馆遇上了拉蒂西亚和他的同伴，半夜发生了蛇类入侵事件，这被他们轻松解决。返回拜亚姆后，我去反抗军那里购买物品，发现他们竟然将圣剑摆了出来，并且有2位中序列的非凡者守在那个小据点内。我只接触了那把圣剑一下，就差点被疯狂的意志入侵，当场失控。他们还在通缉拉蒂西亚。克莱恩说的全部是事实，但非全部的事实。不过据此也足以推断出布告上的内容，即使王国军方和风暴教会侦查下去，也顶多再挖掘出格尔曼斯帕罗也许能改变模样的事情。爱尔兰认真听完，叹息笑道：以后有这种事情，不用半夜贴布告，可以直接来找我，这能让你们获得更加丰厚的奖赏。他站起身，边戴帽子边对达尼兹道：我听说烈焰的悬赏金又要涨了。